近日受台风影响，淡彩岛全区域大到暴雨仍在持续，提醒岛内广大淡仔减少出行，尽可能在室内活动，注意安全。接下来是早间新闻。又到周一了，此时我只想吟唱一首。又是一个安静的早上，一个人我的椅子里乘凉。我承认这样真的跟俺家个楼下老爷爷一样耶。停，别他妈唱了，耳朵流产了。这个早上外面可一点都不安静，电闪雷鸣的，这雨什么时候才能停啊？就是，下了这么大的雨，积水就快把我淹死了。哈哈，小矮子，土豆子成精都比你高，在凳子底下走都不用低头的，跳起来都碰不到桌子。还说我呢，大家不都一样高的吗？要不要站起来比一比？比就比，谁怕谁？外面的积水好深啊！再下几天我就得飘着来学校了。我的新款小白鞋啊！我知道你很气，但你先别气，我们帮你想办法。没事，再多买几双就好了。我忘记你是富二代了。我闻到了有钱蛋的恶臭。你们说这么大的雨，学校为什么不停一天课呢？停课，想得美！风里雨里，学校等你。真是的，周末本来约好去打球的，结果只能在家躺在床上望天花板，还要被我妈催着做这做那。你这一天能不能好好学习了？作业写完了吗？让你学习就跟让你命似的。我刚刚都把作业做完了，我写的时候你看不见，刚躺下你就进来了。作业写完了哈，写完了不知道帮我干点活。我为了这个家累死累活了，你都不知道帮我，我容易吗我？真是同一个世界，同一个妈。这可能是作为妈妈特有的超能力吧，选择性失明。白淼，你是不是害怕呀？如果害怕的话，我不介意把肩膀借给你看一下。我才不害怕呢！害怕就告诉我哦，只要你回头，我就在你的身后。咦，你可消停点吧，下一节是体育课呀，估计又要泡汤了。是啊，好久没踢球了，我从上个礼拜就开始期待了。上次那个球鞋到现在都没用上啊！我愿意用10年单身换今天能上体育课，不20年。话说你为什么不用自己的？可我已经有野了，你这交换不成立。那可不行！醒醒吧，想什么没事呢？口水流一地呀！不会是要上语文课了吧？我好想念我的体育课。大家安静一下哈，今天你们体育老师有事儿，叫我帮他带一节课。啊！全世界的体育老师都这么忙的吗？不是生病就是有事儿，肯定又是被班主任要走的。这次你们体育老师是真的有事儿，而且现在外面在下雨，就算他没事，你们也上不了体育课呀。怎么都不愿意上我的语文课呀？你们不愿意上，我还懒得多给你们讲呢。你们不累我也累呀。这样吧，咱们玩个游戏，你们成功答出来，我就让你们在教室自由活动。好耶，今天的老师真好。太好了，老师真是兢兢业业，尽心尽力，孜孜不倦，德才兼备，和蔼可亲，言不溜秋，黑了吧唧。哎，行了，别说了，这越来越离谱了。我哪天不好啊？那咱们游戏的规则就是，大家一人说出一句关于雨的诗句。沾衣欲湿杏花雨，水面不寒杨柳风。黄梅时节家家雨，青草池塘处处蛙。好雨知时节，当春乃发生。很好，非常好，就剩阿星和黑木了，你们两个加油。天街小雨润如酥，我打主催你辅助。不对，应该是天街小雨润如酥，那个后面不加吐。那个叫天街小雨润如酥，我侧远看近觉无。再给你们一次机会，你俩换一句吧。小小木鱼子规题，我就瞅你能咋地。清明时节雨纷纷，唱跳 rap 书中分。哎，你们也别打了，你俩回家把学过的事从头到尾抄一遍，自由活动吧，注意小点声啊，别吵了别的班上课。不是吧？又要罚抄？这次谁来帮我呀？还有我。不得不说，你们两个真有才，全背错了，竟然毫无违和感。牛，你俩放了学再抄吧。这节课我们就聊聊天。哎，你们听说过我们学校的校园怪谈吗？这样的天气最适合讲恐怖故事了。那是一个风雨交加的夜晚。
我们学校还有校园怪谈，我怎么没听说过？当然有，听说可吓人了。不会是那种老土的校园恐怖故事吧？才不是，那些太老了，都是编出来的吧？谁帮忙把灯关一下？我给你们讲故事。啊！